寂静之地三终于要来了，预计在六月底会上映。这部电影从2018年爆火之后一直在拍续集，如今已经拍出系列第三部电影寂静之地入侵日。从片名副标题的字面意思会发现，这是一部关于前传的故事。当初首部电影是从第89天开始发展剧情的，如今的入侵日继续将时间的指针拨到第一天，也就是外星怪物入侵地球的首日，所以电影也从之前的惊悚风格变成了灾难片风格。电影中出现的怪物被叫做萨麦尔，也就是死亡天使的意思。这种怪物防御力极强，全身长满一种甲胄，包括脸部也是皲裂的铠甲碎片，只要它不张开铠甲，基本上拿它没办法，因为连子弹也没法穿透它身上的甲胄。它唯一的缺点就是没有视力，全靠耳朵识别敌人，其次也恐惧刺耳的声音。由于它的耳朵十分灵敏，所以对各种频段的声音感应很精准，所以一旦播放刺耳的声音，它会十分痛苦，犹如用强光照射人类的眼睛一样，会让它短时间失去攻击力，同时它头部的甲胄也会打开，这时人类只要瞄准它的头部射击，就会将它一击毙命。他们生活在一个十分荒凉和枯槁的星球，由于星球上一直处于黑暗和寂静中，所以让他们演化出了超常的听觉系统，却丧失了视觉系统。因为他们母星的环境极为恶劣，所以他们演化出了异常坚固的外壳。经过几万年的发展，他们星球遭到陨石撞击，最后被摧毁成碎块，而他们本身拥有坚固的外壳，所以存活了下来，并借助陨石碎片经过漫长的漂泊，最终来到了地球。萨麦尔是一种十分聪明的生物，虽然他们像异形一样没有发展出高科技，可是他们却将自身进化成最完美的状态，几乎刀枪不入。其次，他们虽然没有视觉，可是他们能听声辨物，而且普通的噪音根本对他们没有伤害，只有超高频率的声波才会克制他们，让他们不受控制地打开头部的甲胄，最终暴露出十分柔软的肌肉组织。从预告片中我们会发现，人类根本不了解他们。当他们和陨石一起袭击到地球时，人类平静而安逸的社会被彻底打乱，到处都是陨石爆炸形成的废墟以及怪物厮杀的场景。由于人类不知道他们的弱点和特征，只能一顿瞎跑。当时一个穿黄色毛衣抱着白猫的黑人在废墟中存活了下来，他亲眼目睹了怪物掀翻汽车屠杀人类的事件。后来他和一个白人男子躲入了地下车库，不过地下车库已经尸横遍野，血流成河，地表的人类根本不知发生了什么，蜂拥一起一直朝城市外面逃去。一时间防空警报拉响，人们纷纷躲入防空洞之中，空军也全面出动，开始漫无目的地对地面轰炸。黄毛衣黑人也侥幸从轰炸中存活了下来，不过他满脸都是灰尘，应该是被从废墟中才救出的，而怪物似乎已经入侵到他避难的仓库中，他只能屏住呼吸祈祷怪物早点离开。从这里开始，似乎幸存的人类已经知道怪物没有视觉，只要不发出声音就能瞒过他们。电影的最后一幕是城市里烟雾弥漫，而那些直插云霄的写字楼已经被怪物军团占领，在里面的人类只有被屠戮的命运。最后我们再简单的梳理一下三部曲的时间线。首先，入侵日是最早的时间线，也就是怪兽入侵的首日，这时人类根本没有准备，城市里乱成一锅粥，基本上绝大数人类精英已经被杀死，只有少数人逃入乡下，侥幸躲过一劫。主角一家四口也存活了下来，基本上知晓了初级生存法则，不过他们最后以牺牲父亲的代价才明白了怪物很害怕超声波，所以才想到了对付怪物的方法。到达第二步时，他们一家四口人又找到一个朋友，一起与怪物大战一场，再度存活了下来。